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可乐财经，一个关于投资理财的频道。今天要聊的话题是吉利汽车的股票分析。一家拥有非常大潜力的传统车企，正在转型成为新能源汽车公司。那让我们来看看吉利这家公司是不是比电车三宝蔚来、小鹏和理想更有潜力，真的那么吉利吗？这期视频会说到三则非常有潜力的合作关系，能够推高股价的因素，以及我个人对电车三宝、比亚迪还有吉利的股票操作。首先，我们来看看吉利公司的简介。浙江吉利控股集团有限公司，俗称吉利，是一家总部位于浙江杭州的中国跨国汽车公司。该公司由中国亿万富豪、商业巨头李书福私人创立。它成立于1986年，公司旗下也拥有多个品牌，有吉利汽车、Lotus 莲花、Link 领克公司、普腾以及沃尔沃品牌的乘用车。在商用车方面，吉利也拥有伦敦电动汽车公司以及源成汽车。伦敦电动汽车公司 London EV Company 也就是著名伦敦出租车的品牌。巴菲特投资的比亚迪承包了伦敦的巴士，而吉利负责了伦敦的出租车 Black Cab， 所以这两家都是在国际上拥有非常高名望的公司。吉利生产轻型汽车，并积极地渗透进入新能源汽车领域。根据最近管理层的电话会议，吉利认为2021年卖出150万辆汽车的销量非常有希望的达成。管理层还表示，它在自动驾驶 ADAS 方面具有优势，具有丰富的技术累积，表示吉利将与 ADAS 专家，包括 Intel 的 Mobileye 以及透过沃尔沃与谷歌的 Waymo 进行多次的合作。那为什么我那么看好吉利汽车这家公司呢？我认为吉利是一家能与比亚迪媲美的汽车公司，虽然它的市值只有比亚迪的一半，可是在这一周内，吉利宣布将与百度、腾讯、富士康这三家科技巨头合作。能与那么多大公司形成合作关系，肯定有他家的优势，而这些合作将能加速吉利汽车以后在新能源汽车领域的发展。这三大合作关系将为吉利打开更多的商业道路，并为吉利创造更多的商机，为未来做好充分的准备。在吉利与沃尔沃的并购活动开始之前，我预计该公司将进一步宣布更多的战略合作伙伴关系。虽然目前还无法量化这些消息的影响，但是考虑到富士康、苹果、百度、腾讯、谷歌的 Waymo、沃尔沃的额外潜在需求，我预计吉利汽车的新能源汽车销量将会大大的增加。吉利的先进技术以及更快的研发周期，是吸引想要迅速进入汽车行业的互联网巨头的主要原因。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三个合作关系的分析。第一则消息是与拥有顶尖自动驾驶技术的百度合作。1月11日上午，百度宣布了建立一家生产智能电动汽车 EV 的公司，并与吉利建立了战略合作伙伴的关系。百度将提供智能驾驶功能，而吉利将贡献于汽车设计和制造方面的专业知识。百度首席执行官李先生认为，通过将百度在智能交通、联网汽车和自动驾驶方面的专业知识与吉利作为领先汽车制造商的专业知识相结合，新的合作伙伴关系将为未来的乘用车加速地步入康庄大道。百度的股价自12月以来就一直在飙升，百度极力地探索电动汽车的机会，以及如何利用其自动驾驶技术。我对这则消息保持非常乐观的态度，并相信这向我们证明了百度如何在利用其自动驾驶技术打开挣钱的路径的承诺。这项合作关系将会类似于生产手机和操作系统的智能手机制造商，并通过硬件和软件解决方案，随着时间累积了更多的数据，进一步的修改和改进其技术应用，以便将在未来更好地将其自动驾驶技术授权给予其他公司。这也符合政府对电动汽车发展的支持，并允许百度将其自动驾驶技术变现的能力。第二则消息
将是与苹果最强的代工 Foxconn 富士康合作。1月13日，吉利宣布与苹果主要的供应商富士康建立合作伙伴的关系，双方持有50%的股份，而成立的公司将为全球汽车制造商提供定制的汽车制造和咨询服务。该公司将生产原装设备，例如整车、汽车零部件、智能驱动系统、汽车生态系统平台等等，并且提供按订单生产的组装服务。双方公司都会利用他们在生产方面的专业知识，来协助新能源汽车领域的新参与者建立创新和高效的制造链以及商业模式。吉利和富士康都希望通过这种方式来加速该行业从传统汽车转向新能源汽车的过渡期。我觉得这项合作对两家公司都是极好的策略。对于吉利公司而言，这应该有助于他们利用低成本，而富士康能够吸引潜在客户，有如苹果、三星等等，在手头上能够取得好成绩，并且创造更多的商机。而对富士康来说，这应该会通过吉利的基础设施以及汽车方面的科技，如 ADAS、电池、平台集成，来加快进入汽车行业的速度，从而提高其电子零件的收入增长机会。而第三则消息，吉利将与科技龙头腾讯合作。吉利打算与腾讯合作开发数字化以及低碳的技术，他们将能共同开发自动驾驶技术、数字化以及低碳的发展。在该合作伙伴的关系下，腾讯将能帮助吉利全面的数字化汽车产品，进行研发、制造、营销以及售后服务。双方将合作促进汽车产业链的低碳发展以及无碳排放的行业目标，这将会改善汽车行业以及达到公司们低碳的长期目标。腾讯和吉利还将会通过整合他们的生态系统，共同开发智能座舱技术，一起提高信息娱乐和汽车用户的体验，并加速自动驾驶技术的发展。我非常看好这项合作，因为我相信在迅速数字化的世界中，随着对智能驾驶室以及自动驾驶的关注日益增强，双方的合作将会增强吉利的竞争力，同时还能达到低碳的目标。全球暖化的现象使到投资者们都开始考虑这一方面的需求，所以吉利汽车将会非常受益。除了以上的3则合作关系，主要还有4个能够继续推高吉利股价的因素。第一，与沃尔沃的并购。总裁桂先生表示，公司将在2-3个月内宣布项目更新。在过去的1年中，双方都一直在努力以最佳的方式进行合作，以实现最强的协同作用。而桂先生认为，这已经非常接近完美的阶段。第二，与刚起步的新能源汽车制造商相比，吉利具有4个主要的优势。管理层列出了吉利拥有4个主要的优势，那就是第一，在电池方面，吉利与宁德时代以及 LG 共同建立了电池工厂，他们提高更高的可视性以及电池供应的稳定性。第二，电子马达，吉利拥有自行开发和内部建造的电子马达。第三，汽车的现代化，借助集团与沃尔沃的支持和技术协同，在汽车智能、电气化以及连接性方面进行内部研发。桂先生表示，吉利今后将与当地政府加强在关键汽车零件的开发，包括芯片方面的合作。第四，规模经济。桂先生也提到，对于新的电动车专用平台，吉利决定将与7个品牌共享同一个专用平台，这将会在平台协同效应方面带来巨大的优势。第3个因素，混合动力电动汽车的战略。管理层表示，在整个汽车行业逐渐过渡到新能源汽车时代的过程中，混合动力汽车将在近期内具有可观的增长潜力。桂先生表示，吉利打算在农历新年之后发布其混合动力技术，并坚信吉利的技术能够与混合动力汽车领域的市场领导者，主要是与日本品牌竞争，达到一致的水平。第四，自动驾驶技术的策略。管理层相信，吉利在 ADAS 方面具有优势，并拥有丰富的技术累积，尤其是来自以安全性闻名的沃尔沃。
该公司可以通过与 ADAS 专家的多次合作，获得不同的技术，其中包括第一，吉利与 Mobileye 的合作；第二，沃尔沃与谷歌的 Waymo 在自动驾驶上的合作；第三，吉利还与一家瑞典公司的合作伙伴，主要关系是在于自主技术。而且在未来，吉利将继续在这一个领域进行探索，拥有更多潜在的合作伙伴。最后，让我们来看看我个人对电车三宝、比亚迪以及吉利的股票操作。那根据这张图表，我认为相对来看，比亚迪和吉利的股票是比电车三宝、理想、小鹏以及蔚来拥有更高潜力的回报率。目前，由于新能源汽车的行业兴起，电池与芯片都面临着短缺的风险，而且比亚迪和吉利这两家公司都是拥有自己的电池以及芯片工厂的，所以这方面的风险相对较低。那么你开过吉利的汽车吗？你会不会考虑投资吉利呢？请留言下方让我知道哦。由于小鹏和蔚来的股价处于高位，我个人已经选择卖出了蔚来和小鹏，买入了吉利和比亚迪。吉利汽车是我刚开仓的公司，由于最近有了多方面的利好消息和合作，我认为现在是个好的买入时机。我建议的买入价格位于28到31港元，而目标价格在于55港元，回报率能够达到 60%。而另外一家公司比亚迪，我认为也是个好的买入时机。我建议的买入价格位于220到250港币之间，而目标价格在于350港币，所能得到的回报率大约在 40% 左右。比亚迪是我在3个月前就买入的公司，虽然说股价已经升了很多，我仍然会持续加仓。长期来看，我认为这两家传统车企都是能够以规模、产能和多元化取胜的公司，成为比较稳定的投资。好了，这集的影片就到这里，大家喜欢的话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我们下一集再见，拜。